如果说万里蟹是最能代表在地的海味，那么接下来金山红心地瓜可以说是金山土地种出来的骄傲了。虽然红心地瓜富含红萝卜素，营养成分高，但过去游客只会买生地瓜或是地瓜片来当零嘴。直到沈全吉尝试加进了顶级北海道卤肉，用半蒸半烤的方式做成蛋糕，成功在一个月卖出上万颗，营收破百万，成功提高了物产的价值。而一心推广红心地瓜的沈全吉，其实根本不是金山人，原本在广告公司当业务主管，还因缘际会下接了顾客的伴手礼店面，才开始接触地瓜的。刚开始什么都不会，被厂商欺负，买到了会发酵的瑕疵货，忍痛丢掉3000斤食材。后来又是如何一步一步做到北台湾最大的烤地瓜工厂呢？带您来了解。抢时间，为什么？因为啊，这个东西如果说让它整个消耗之后啊，那整个蛋糕底之后我们做出来之后，它的那个蛋糕底的口感就不好了。加了北海道顶级乳酪的特调卡士达酱，光是制成就要经过10道工序，连乳酪蛋糕底部的饼皮也是全手工制作。就在打饼的当中啊，因为我们这个打饼这个动作很重要，是因为当你如果打得不够扎实的时候，我们在乳酪蛋糕再挤进去的时候，它烤完之后，它会被那个乳酪蛋糕拉上来，那整个卖相啊，或是口感就不对了。自制饼干先敲碎再压平，口感才会扎实不硬。沈全吉正在做的是全台第一款加进红心地瓜做成的半熟乳酪蛋糕。红心地瓜的本身，一般来说本身水分就会比一般的地瓜还要多。那再来就是它本身的风味，就是它，因为你看它整个是红色的，所以它有丰富的胡萝卜素，所以它是有特殊自己的味道在。那我们这个是用纯麦芽下去蜜的，对，而且麦芽它吃起来不会那么死甜，但是透过蜜的当中呢，让它收缩，把它里面的水分抽出来之后糖进去，那叫换糖的动作，对。那换糖之后，它的口感就变得比较 Q 一点。放进整块红心地瓜之后，再挤上刚做好的卡士达酱，进烤箱前加点水，半蒸半烤的特殊工法，营造滑顺口感。小小乳酪蛋糕一个月可以卖出上万颗，营收破百万。如果大家都有去金山老街，会发现其实除了什么在地很有名的鸭肉，很多肉包，那再来就是地瓜，那把这个地瓜的商品做得更有价值，让更多没有接触过地瓜的这些客人接触到地瓜。他可能喜欢吃甜点，但是他可能觉得地瓜比较没有感觉，但是他因为喜欢吃甜点，所以吃到了地瓜甜点，那他可能就会更认识地瓜。开口闭口谈的不是金山就是地瓜。其实沈全吉根本不是金山人，家里也不务农。5年前，他是广告公司的业务主管，但每天十几个小时的超长工时，让他兴起转行念头。广告公司这边的性质比较特别，是有我们主要那时候的工作内容是都是在否餐饮业，在做一些辅导、规划跟设计，所以我们接触的客人其实就是餐饮服务业为主。中刚好有因缘机会认识的一位金山，在金山老街开店的一位大姐。打电话给我，跟我讲说，他那间伴手礼店他想要退休了，但是儿子女儿可能又不想接手，就问我有没有意愿要接手。那 我就刚好想说，那我刚好想要换个跑道，那我就想说，那试试看吧。对地瓜一窍不通的沈全吉，大胆接下客户大姐的地瓜片伴手礼店面。以为以前辅导餐饮服务业的经验转行会很上手，没想到隔行如隔山。所以有时候厂商欺负你新手不懂，他把一些他觉得做的没有很完美的商品给你，但是我们看不懂。因为像我们有一只类似就我们说的蜜地瓜好了，它里面还有保留水分，我们不知道，他就把它包装起来。那包装起来之后会有一个发现，就是说它会发酵，因为里面有水分，
所以可能短时间内它就开始发酵，但是我们是单颗单颗包，整颗就像气球一样，因为里面充满了发酵的气体。那我们就我也不知道问题在哪边，我一直觉得是不是我们自己出问题了，学到了经验才发现其实啊，很多的东西是从源头那边就要开始掌控。一次就是1000斤，那你丢了几次？三次有。不想再平白的承受损失，沈全吉开始研究地瓜。他从品种、种植工法、营养成分、加工制作等等全方面钻研。2年的时间，地瓜小白变成地瓜达人，还认识了志同道合的朋友，合开烤地瓜工厂，用他的方式推广地瓜。因为本身每一批的地瓜水分都不太相同，很多工厂说啊，我们都做 SOP， 但是其实这个是天然农作物，它没有办法做 SOP 的，只能靠经验。当我第一个温度进去之后，烤完之后，我现场人员工作人员要看整个的地瓜的状况，它到底烤到什么样的程度了，才会去调整温度跟调整后面的时间。它分两段烤？对，两段到三段不等。至少种植100天的熟成地瓜，采收的一个月之内不再放水跟农药，200度高温烘烤一个半小时，让外皮均匀出蜜，再急速冷冻保持鲜度。讲究的细节让沈全吉的烤地瓜工厂如今已经是北台湾最大，但他不因此满足。到金山落地生根5年，最大愿望是希望透过地瓜让更多人认识金山。这个城市虽然我们说的很多人眼中的偏乡，但是其实它有很多的地方很美。那它的美有时候是安静的美，有时候是人潮很多的美，有时候是美食特别漂亮，就是这些农产品的美。所以我希望把这些东西让更多人知道。那我们能做什么？我就只能做地瓜。那红心地瓜其实又是应该是以目前来说，在全台湾都算很有名的一个地瓜，很多人都是慕名而来买地瓜，但他们永远买的就只有生地瓜，不然就是我们说的地瓜皮就没了。那所以我在想说，那金山跟红肉地瓜怎么去做结合？花2个月时间找烘焙主厨一起开发，除了吃得到整块地瓜的伴手乳酪蛋糕，又用自己工厂里的烤地瓜剥皮再打成泥，没有额外添加物，直接铺在蛋糕中间，跟乳酪堆叠出层次，要让消费者吃到最天然代表金山的乳味。很多人说啊，你们为什么一定要烤？我说真的地瓜，其实如果你自己回家吃就知道，真地瓜跟烤地瓜的味道绝对不一样，吃起来的味道也不一样。那烤过的地瓜它本身的味道就会比较香，对，很麻烦没有错，但是我觉得我们是做吃的嘛，做烘焙，我们希望人家吃的就是一种真的吃到真正食材的味道。那不代表说我们在这边要赚到多少钱，我真的是希望是有一个在地的这样的品牌，是让在地金山人，然后他在逢年过节的时候，他可以带着这样的东西送给他的朋友跟他的亲人。我们只要是知道是金山人来这边买，然后要送给朋友的时候，我们都很开心，对，都很开心。不是说要卖出去多好，是我们觉得很开心，是在地人认同这个商品。地瓜的朴实遇到沈全吉的真心，两者结合变身华丽甜点，贸然转行的冒险之旅，如今在金山有了甜蜜成果。